天目食品甲保健品是百百款。今年七月开始，农业部订定的认定原则会正式实施，明确的定义各种不实，也是甲这效果讲甲上限的这状况，违反的人上当会当罚10,000元。替家己厝内的狗仔吉星过七岁生日，即个假期阁会带吉星去跳舞活动场地佚佗。即卖不少家庭拢把只猫仔狗仔当作宝，只用的拢敢开大钱。暗过跳舞用品、保健食品百百种，购买时阵都爱注意，捏做飘时讲有良效，看待无实在，较会产生疑虑、误导，目睭拢爱白油金。很多解牙骨都号称呢，狗狗只要那个吃了解牙骨的话，可以就可以不用刷牙。可是事实上，我家狗狗吃了5-6年的解牙骨，还是一样，那个没有什么效果。农业部制定相关认定原则，要伫今年七月上路。针对猫仔狗仔食品的标识、宣传还是广告，免卡定义无实在，还是夸大样态，像讲是会改善关节炎、预防腰椎病等等，明明是食品，却牵涉到宠物医疗行为，这种认定是违法，会当罚3万至15万，也让地方政府有更加明确的执法根据。我去保护眼睛或者是视力保健，那这个不涉及疗效的，没有问题。但是如果说它可以让眼睛发炎去做改善，或者让鼻泪管阻塞可以通畅，那这种已经很明确它必须要透过医疗或者是一些治疗行为才能够去处理的，那它就不可以标识。加无明确的所在定义，加搁较明确，只是未来亲像伫网络顶一夜写广告，也是透过社群平台宣传，也是出问题是要安怎查？我那有动保团体烦恼，未来六都以外县市，也是要进行联合稽查，可能会有人力不足的问题。对这样代志，农业部是回应，已经向行政院申请专案的经费，补充宠物食品的管理人力。目前全台湾已经补差不多90人左右。记者综合报道。